随着目前某个关键功能的开放 ，Apple TV 的入手门槛又进一步的降低了。最近也碰到了不少群友新购入手，但对于首次使用 Apple TV 的朋友呢，在当下2023年有哪些好用、几乎是必备的 App， 老玩家也可以参考一下，说不定会有意外的收获呢。今天就随我一起来看看他们到底是谁。嗨，大家好，我是小鹏。今天只是简单介绍 App 的类型啊，具体单个 App 详情可以去看我的主页搜索。另外，那些 App Store 上的各大流媒体平台，比如 Netflix 或者是 Disney 这样的，我就不多说了。好，我们先来看看头牌，我认为还是要给到 Infuse， 强大的音视频处理能力，让它依然是最好的 Apple TV 媒体播放器。尤其是杜比世界的处理，目前仅只有它可以正常播放，毕竟人家是有授权的。另外，新版更新 MB 的直通和阿里云盘的功能都已在路上了，无论你是新手老手都强烈推荐。当然，你说你只看普通的 SDR 视频，不在乎杜比世界，那么 Fireball 这个文件管理器也非常的合适，方便的链接各种服务，尤其是目前对大型服务器支持的很好，它不会像 Infuse 那样扫库，直接读取文件非常的快。相似的 App 也包括了 iiva、乐Player、Diffuse TV 和 Conflux 这些，它们都大同小异。如果你使用 Plex 或者是 MB， 那么他们的 TV 客户端也可以考虑，虽然 MB 的 TV 版做得不够好。如果你对视频清晰度和码率要求不高的话呢，三角播放器 CineNext 也可以满足基本要求，它类似于安卓系统的 TV Box。另外，如果你是 B 站爱好者， Meow Project 和 Cheers 都非常的棒。当然，我们也需要 TestFlight 这个 App， 用来安装一些开发者新推出的测试版应用。比如 B 站就有好几个免费的 TestFlight 应用。工具类型的 App 呢，就要首推起飞了浏览器，不光可以在 TV 上浏览网页，还有一个相当炸裂的跨平台投屏功能，苹果也好，安卓也罢，都可以通过 DLNA 协议投屏到 Apple TV。 投屏设备呢，甚至还可以锁屏，非常的好，也很方便。而类似的投屏 App 还有 Dplay 这个应用。 Speed Test 我就不多说了，大家都明白，用来测试 Apple TV 的网络速度，当然也可以用 iPerf 来测试家里局网速度。另外还有 Top 这个简单工具，让你对 Apple TV 当前的 CPU 和内存消耗有个了解。最后 One more thing， 我是小鹏，我们下次见，拜拜。